哎呦，宝贝，我一下飞机跌跌跺跺、扑爬跟颠的，我都跑到新德来了。那个海边吃火锅的吃起不安逸，还有那个广东的银山火鸡也不安逸。来，先把火来。那个重庆的银山，它真的要比广东的安逸些啊！我跟你说，我躲到卡卡吃，我一吃完了转去看世界杯，免得那些宝贝把我逮到，我硬是没片儿发的。走，宝贝，滚哪个有点？哎呀，还是在店里头吃起安逸，我儿子。你看，煎肉简简单几个菜哈，毛肚儿、鹅肠、鹅肠、豆芽儿、发鱿鱼、黄金蒸锅，宝贝，拿化解，我点个烂水，马上来吃。宝贝，锅开了哈，举点筷子。哇，舒服啊！先整2块。把这儿焊起，把黄金子给我焊起，宝贝。发鱿鱼焊起，整个鹅肠，宝贝，来人走来起。哇，那个鹅肠，鹅肠看好了，你看好厚实，嘿嘿呀！对，嫩滑嘎。哎，我再上1块。这个淡水，还准备银浪。哇，整毛肚，宝贝。来。鹅肠，鱿鱼，哇，这发鱿鱼好入味了。好，宝贝，赶紧点，我去订个淡水，要碗饭，快饭我回去了，看世界杯。宝贝，吃饭了。来。哇！黄杨白。好满足，宝贝。那是看世界杯时间来找，我都能洗个脚。你看那个下课。